Hello， 大家好，我是瑞塔女巫。今天我们来谈谈墨菲定律。墨菲定律是什么呢？墨菲定律是一种心理学效应，这是由爱德华·墨菲这位工程师所提出的。墨菲定律主要包括4个方面。第一，任何事都没有表面看起来那么简单。第二，所有的事都会比你预计的时间要长。第三，会出错的事情总会出错。第四，如果你担心某种情况发生，那么它就更有可能发生。在心理学上有一定的根据，就是负面心理暗示会对人的心态及行为造成不良的影响。想要打破墨菲定律的诅咒，就要有坚定的自信、稳定的心态、积极的心理暗示，而且要以肯定式的语言做表述。对自卑感、没有自信、觉得没有办法完成某件事等这些负面情绪或不良念头采取零容忍策略。一旦察觉，立即打消这些不好的念头。即便遭遇挫折，也要有尽人事、听天命的觉悟，充分发挥自身潜力，勇敢应对，始终以正面、阳光的心态面对生活。墨菲定律，简单来说，就是所有坏事的发生，正是被你自己所想出来的。墨菲定律的适用范围非常广泛，它揭示了一种独特的社会及自然现象。你越害怕发生的事情，就越会发生。为什么？就因为害怕发生，所以你会非常在意。你的注意力越集中在害怕发生的事情上，那就越容易犯错误。它的极端表述是，如果坏事有可能发生，不管这种可能性有多小，它总会发生，并造成最大可能的破坏。那么还有另外一种定律，也就是我们常常说的吸引力定律是什么呢？吸引定律又称吸引力法则，这是指当你的思想集中在某一领域的时候，跟这个领域相关的人事物就会被吸引而来。就好比我们希望感情或是工作顺利、财富稳定，能够多常常想到这些正能量的事情，当然就越容易成功。我常常遇到个案在咨询的时候，就一直抱着不可能的，没这么简单，真的有用吗？什么时候见效？我实在很想问，你们有这样的想法，还来找我做什么呢？因为你们就已经抱着悲观、没有信心的想法了，不管用什么，这些效果都是有限的。我希望来找我的你们都可以去想，这是给自己的一个机会，要么就成功，要么自己就别试了。如果一直抱着悲观的想法与态度，是没办法完成任何事情的。所以你希望想完成的事情是依据墨菲定律还是吸引力法则呢？这值得我们思考一下。我是瑞塔女巫，欢迎下方留言和我们分享。喜欢的请多关注我，谢谢。